同事跟我讲我车着火了，然后我就出来看了，火势呢是比较大的，所以看到明火的，可以看到的。所以当时呢我就打了110、119，包括了保险和售后呢都已经联系了，后面呢都到了现场。郭先生在杭州萧山所前一个售楼处工作，他提供了事发时的监控，摄像头的角度是从汽车后部往前拍的，可以看到汽车一直停在售楼处的车位边上。下午4点半左右，汽车前方突然着火，火势越来越大，还伴随着黑烟，周围有不少人看到之后开始移走后方车辆，接着公安消防赶到现场开始灭火。车的话就是消防灭火之后，然后车门打开了，然后当时车辆内部的话是完好无损的，车的右前侧呢是出现了就明显的烧痕的一个迹象，玻璃的话是好的，因为我是要拿证件，灭火之后呢是让消防帮我把玻璃打开，拿到我的一个那个驾驶证和行驶证的。郭先生说，3月15号在杭州金昌路上的浙江一汽大众 4S 店提的车，裸车价13万多，加上购置税和保险，总共15万5千左右，是辆燃油车。杭州市萧山区消防救援大队给的火灾事故简易调查认定书上写着，起火部位小轿车车头右侧发动机舱，起火原因排除人为纵火，排除现场遗留火种，不排除车辆内部线路故障引发的火灾。4S 店和售后呢是5月21号都到了现场，然后当时他们的一致口径是要等到消防结果，就消防的自然结果出来之后再做最终的一个定夺。但是现在呢是5月28号，消防是明确给出了一个鉴定结果，厂家是不认可消防出具的这份报告，然后现在厂家呢就是没有回复的。郭先生说，他向 4S 店连续发问，这辆车是否达到了报废标准，下一步该如何处理，车辆是否因为线路故障导致自燃， 4S 店都没有给出回复。随后记者找到杭州余杭金昌路上的浙江一汽 4S 店了解情况。消防出具的这个报告条件模棱两可，是吧？如果往产品质量这边去靠，其实他没有写一个绝对的一个明确的一个非常绝对的一个答案。关于他这台车子呢，我们前期也把相关的，因为他这次着火其实我们的人到现场的，就是也把这台车子的一些外观的一些照片啊，就是局部的一些照片比较详细的，那么也发给了那个厂家这边的。从现在目前的这个照片的这个车子目前的这个情况来看呢，初步的对他做了一定的这个技术分析和判断，这个车子呢好像真不像是那个叫什么车子的线路的这个原因，导致它比如说内部出现这种短路啊，或者说用电设备的电流过大、负载过大引起的自燃的这么一个现象啊。那么它的这些用电设备其实都是从现在目前的这个外观来看啊，都是完好的，就是很明显就是这个火源它就是由外向里去烧的，它不像是这个线路就是由里向外烧起来的。那么可能我们的想法是想让客户到现场，可能确实比较忙来不了，那我说来不了了，那你就授权给我们，我们呢也会全程进行一个录像，厂家是在线上的，就他们是视频来看这辆车子啊？对，他们会在视频，因为他要我们提供什么我们都可以提供，因为我们这边也有技术经理啊，都会在现场配合的来，包括保险公司的人也在现场。陈经理说，现在这辆车已经拖到 4S 店，厂家线上鉴定还要等上2天左右。郭先生表示会考虑看看。188黄金燕记者报道。